前夫利用辛苦工作，因代表着日本太阳德罗下专业技术，还有本单位专业主教，经营新港研究，开台马祖大桥，做维护，还全体保密，咱的工作人员，以及日本太阳德最近目标，有对象12万分欢迎。花钱再次掌声鼓励，来感谢着新港航天局，咱的开台马祖驾前保庇府全体辛苦工作人员，以及着咱今日担任保庇府咱所有进来咱的工作技术，先代表着咱的技术培养德，以及着今日所有咱的合办单位，向咱保庇府致上12万分欢迎，嘛非常辛苦，以及今日咱的了境省事平安圆满，恭请一见。保庇府支票上来要进段，是咱今日新港航天局开台马祖要紧，咱的开锣鼓头声来自园长金铁柱、金铁顺，咱的开锣鼓莅临着渔村培养德，敬向咱金资讯过境参标，走去迎时来欢迎新港航天局开锣鼓园长金铁顺。咱上完岩塑料店，咱的上完顶，咱的头顶面临着咱的渔村培养德，建向单种服务长久定性供应性价。有着渔村培养德罗下专体手术前两日的方面，来供应今日新港航天局提案所上完了解，咱所有的服务尊持，同时来供应着开台马祖专家驾乘头旗，看到头旗就代表着今日咱所有的了解队伍会上头前，咱的先锋已经入来甲咱的渔村培养德的大前，再来就是要来供应今日所有参战有45个番号，咱所有标标的新招软招，拢会来甲咱大前来做一个参礼，供应性价。航天局文行圣地庆地军，供应文字乱架，莅临渔村培养德过境参奖，并代表着罗下全体手术。圣王尊持，圣驾领导渔村培养德来多情，
过境参奖，并代表着罗下全体手术来宾，恭迎新港红田宫盛丰准时，开驾车换车将军随行官班，莅临过境参奖。关键是天文税处咱的驾驶员将会15日完成驾驶上完结课，恭迎自尊性驾领导。上完平安寺的了解，有着关于好，在新港大家会代表我们前政府部工作来，我们和拥有新港红田宫来大家做平安了解平安平一上拥来，再上拥来，300，万将上完一条，恭祝着上完一片九天所天官。邀请官员大地知名的军盛大办收，邀着咱新港红田宫来担任着处处上完了解主办，同时恭迎新港红田宫天上圣了开台马祖，在红田宫文武尊亲圣驾领导平安所了解，并代表着宜川太阳阁罗下团体首团的支持，恭迎新港红田宫开台马祖，恭迎天上圣了圣世马，恭迎圣了乱家，莅临宜川太阳阁过境参邀，恭迎圣了乱家，并恭迎驾前官前金水将军随行大班，莅临宜川太阳阁圣前过境，有着罗下团体手术向花岛上礼炮之迎，恭迎圣驾。咱的头选花的好朋友，你的头顶后行走，你的一个，你的头顶后行，你的手头家。现在宜川太阳阁算下着咱这个的骨力，还是着咱的所有他们单位，今天的国际来重要新港红田宫天上圣了圣世马王家，而且有着用我保证一点意义礼炮。用花宝石来恭迎圣驾，请咱主献官向前请礼。现在由咱今日中华地国建设者一片欢欣欢迎恭迎新港红田宫开台马祖天上圣了，多谢是咱盛世马的乱教，依照咱宜川太阳阁下指示，特别向我保证金碧离离，添景精彩，来恭祝天上圣母娘娘为其庆赞天官四福大地圣诞万寿平安了解，莅临过境参邀，地上阳光精彩，万变无限滋养。交代各主将成员，红岛春开富桂花，建议天上菩萨千岁果，并干酒祝万年杯，圣节岁数到新年上元节庆，来恭迎新港红田宫开台马祖盛世马乱家，并恭祝咱今日所有盛世马咱的桥班的完成人员，会当顺利完成今日咱的
上完全数了解，并代表着二川太阳大学校团队主事，来甲所有敬爱辛苦咱的工作人员，各位讲上感谢，十二万欢迎。在此嘛，感谢着所有辛苦的桥北工作人员，来今日带队全体的主事莅临着咱的大桥，来建立着二川太阳道，咱的金浦将军可能进行保安督导，来做一个参与，非常欢迎，非常感谢。在这中上，咱红天宫的重视了信息的领导，同时感谢着所有敬爱辛苦的桥北人员，咱大家再次掌声来欢送天上圣庙圣马。元宵节庆来恭迎新港红天宫，价钱金铺上分原价。岁初甲新年元宵节庆，为以恭迎新港红天宫开台马祖，现在上元恭祝天元四福大地万寿，宜安四福了结，恭迎着新港红天宫，咱的好爷二将军、太基副将军圣驾，莅临宜川花阳大桥，敬用本堂与。现在恭迎新港红天宫迎入新龙县的圣诞，莅临宜川花阳堂，进坛参礼贵宾参邀，现代表落下全体小事，恭迎圣诞日到，团上香花地岛，饮别之福，邀宾精彩，恭迎圣诞。
演出精彩表演。叫做咱哋为演出供应新港红用平常性表记安全了解，变态风采。要着艺术培养堂唱落下，来强请演主景色花坛，来供应着洪天宫天上圣庙文物尊神銮驾，单程新红新强礼炮之仪，恭祝供应洪天宫开台马祖天上圣庙三马銮驾莅临。而且再次，甲咱人大内底好朋友，咱的所有同仁吼，甲咱宣导，咱头顶有步行吼，爱注意咱的安全，谢谢。阳光精彩，来供应新港洪天宫天上圣庙，咱的三马銮驾，并祝咱所有神父，咱三马的咱的桥班的工作人员，会当顺利完成今日咱的期间4号要件，并预祝所有咱的工作人员以及着咱所有的团队的小事干部合不公开，事事顺心，并祝咱今日咱的三马所有的工作人员，会当顺利完成今日咱的要件，平安节庆完满一天，并代表着二川培养堂祝福下全体手术，恭送新港洪天宫开台马祖三马銮驾。恭迎圣驾领导。茶色电关轮桥四方村，姓陈朋友添菜
狂金的建立主义，恭迎家己尊姓堂，因此现场圣母娘娘，保安讲一尊龙，同时恭迎台南圣明会，因此用于思想道摩天尊现天上帝乱家，为期庆赞新港红天宫台台妈祖，甲新年上元祈安事了境，现在莅临着咱23花阳堂过境传邀，仅代表罗下全体手续，台咱合办单位 BK 国际董事长派罗下全体同仁，恭迎家己尊圣堂天上圣庙保安讲一尊龙，台南圣明会用于思想道摩天尊，经工作经历了境平安活讲成一件，工作家己尊圣堂单位从容香火鼎盛，因道不断青年会玉质中营办寿典，圣前掌声恭送世界。天上圣庙，咱桥后咱的庐山小贩莅临咱的大桥来敬上演唱，来欢迎咱的庐山门下咱的小团，所有咱的兄弟莅临咱单前来过境参邀，今代表中华堂地上传来欢迎。
下者尊名，每年收红的业务是整个年轻让红标盘来做手玩比较要件，连公园大力说天下，光景的头线吧，以上朋友现在从会长们当一，来天桥给自己配，现场一起倒数10秒
正月15日，天虹上万一片有皮所提关，遥联关遥在地村结婚盛大万寿。天虹新加坡天宫天上圣庙，天山上元香，三上香，请向前团上心香。来恭迎因主天上圣庙，人马乱家。添上香烟敬茶，完成神水甜杯文茶色，电关轮口树红春，行三敬拜礼一敬拜，再敬拜，三敬拜，献上香茶。鲜花，圣人恭迎天上圣庙銮驾，福建腰带店主店成如红岛春开富贵花，行三上献礼一上献，再上献，三上献，进上鲜花。团备来敬上环顶玉露，敬祝阴晴天堂一片丹心，行三上献礼一上献，再上献，三上献，献上敬品。进红竞菜，恭向天上圣母娘娘添红进菜，用尽神温，今日礼仪，用大大马祖，天上圣庙，人马乱驾，恭迎圣家莅临，御创香灯，敬用灯光分正神，以后将本文武存心，来贵敬十标，既代表着御创香灯无限大之事，并代表着业务执行长，外总摇当事长，甲咱全体咱的董事在此来欢送，就咱新港红天宫开大马祖，天上圣庙人马乱驾。庆祝今日，咱所有辛苦的桥班工作人员，会当顺利圆满来完成今日一个咱的了结节庆，大家辛苦非常感恩。咱所有现场好朋友，是咪赞助掌声鼓励来欢送天上圣庙人马乱驾，掌声送感，感谢。就一直陪着到我们现在呢将近10点半的时间，那有莅临现场的各位民众。一同行三上香礼一上香，再上香，三上香，礼上团上心香。请董事长、董事长夫人双手合掌，圣前恭向宜川花阳堂因主金火爷大将军、法律正神、保安公职尊王、丹中文武尊神，行三吉祥礼一吉祥，再吉祥，万吉祥。礼上掌声欢迎，和董事长甲咱党里话莅临，甲咱关心非常感谢，感谢咱董事长莅临，仅代表着宜川花阳堂咱的全体首士干部，咱天上圣庙，嘛是由着咱新港红天宫开台圣庙来传享恩灵，圣前仅代表着宜川花阳堂落下全体首士，呈享敬礼之言，恭迎配合东山冠圣家莅临。咱大前再一次掌声鼓励来感谢着咱何大宏董事长以及着咱董事长夫人，感谢莅临来甲咱关心，非常感恩，非常感谢。再次掌声来欢送董事长，谢谢。再来，咱的接下主献歌邀请着台中中福堂陈俊仪董事长现身上位。
上新的性格，咱的乱叫会当来咱的单车来接受咱的上香献礼，再次感谢。理想团香，有着大中中福堂，水行文物遵循性格，行三上香礼一上香，再上香，三上香。向前献香，恭迎东山馆天上圣庙銮驾，献上香茶敬明。花经山水添杯文茶色，电观轮口树风春，行三上献礼一上献，再上献，三上献，献上香明。名山早尖，香名必色，险境圣者，金表欢心。恭向东山馆天上圣母娘娘，添进鲜花必色，锦绣辉煌，行三上献礼一上献，再上献，三上献，向前天上鲜花。欢味敬上欢迎玉江，庆祝香火建万天堂，行三上献礼一上献，再上献，三上献，献上敬品。圣者以作行的无下手术，来恭向配合东山馆天上圣母娘娘，添红进彩，敬上栽命，愿将美乐盆栽人寿福，三朵满场吉祥花，行三上献礼一上献，再上献，三上献，金碧礼彩敬上。请咱全体公司同仁双手合掌，邀着台中中福堂陈准基董事长代表着台中中福堂管理委员会开义创太阳堂一鞠躬，再鞠躬，万鞠躬，礼成掌声鼓励。在此恭迎东山馆，同时感谢着非常用心，咱的东山馆的管理委员会，甲配合商务特色，咱的训会电子舞桥。来大海来台，来参与着新港奉天宫开台马祖教新年上元元宵的祈愿塑料金，既代表着咱义创太阳堂全体落下手术，代表着台中中福堂来恭迎配合东山馆天上圣庙，同时向咱东山馆管理委员会致上12万分的欢迎，并恭祝配合东山馆喜运精神神秘天天，天上圣母娘娘光荣重生，金龙不断青年会六七中明万寿丁，圣者欢撒圣家。
名5大型号。向我今日注意礼炮之境，来供养是间红屏中开台马府，天上圣庙无马乱加。现在就着咱的礼炮的工作人员，伫咱的过程者来准备着满满礼炮。